抓到整片破皮流血，湿疹发作起来又红又痒，特别是进入梅雨季节，潮湿闷热让皮肤门诊的湿疹、异位性皮肤炎还有汗疱疹的病患增加超过10%。天气不稳定，有人会打喷嚏嘛？其实它跟皮肤的痒是同一件事情，就表示其实这些人比较有过敏体质。那当然比较常见在这个时候会变得比较严重的是异位性皮肤炎、脂漏性皮肤炎，还有汗疱疹，就是手脚长泡泡。除了突然的潮湿闷热会刺激体内组织胺活化，变成湿疹过敏的关键因素。想要避免皮肤反复红痒，除了接受过敏原测试，避开过敏物质之外，还有保持干燥凉爽的环境，使用防晒油，避开阳光刺激，以及挑选透气衣物。另外，医师提醒，万一湿疹、皮肤炎发作，千万不要自己买药膏来擦，否则恐怕越来越严重。其他就是乱买药，就是因为它有一些类固醇。所以其实有些人他擦到不适合的类固醇，就开始会有些类固醇的副作用，譬如说会长毛囊炎啊，然后甚至皮肤变薄这些。解释市售的湿疹药膏多含有类固醇，酒糟性皮肤炎或是皮肤较薄的民众不适合使用，还是想办法降低环境的过敏源，才是杜绝问题的根本之道。八大新闻和平李松元采访报道。民生八方事尽在1小时，要订阅，不要忘记要按小铃铛哦。